来大阪怎么能不吃大阪烧呢？来个风月奢华yakisoba，再来个招牌菜大阪烧，最后来个人气榜第1名的芝士玉子烧。这个是吃大阪烧用的小铁铲。这大阪烧属于是日本街头美食。其实我觉得就是淋了酱汁的蔬菜煎饼，你们觉得呢？感觉一份不太够，我又在上面加了份面。接下来就有个疑问了，这个木鱼花是先放还是后放呀？为啥我之前吃的是最后撒在上面？评论区的大神帮我解答一下呗。最后撒上美乃滋和酱就可以吃了。再撒上点青海苔粉，让它颜值变得更高。我们的芝士玉子烧也做好了，咋看着跟烤冷面似的？好想念国内的烤冷面呀，尤其是加金针菇的。哎，这个炒面看着也不奢华呀，难道是加了几片肉吗？菜上的差不多了，准备开吃。来大阪肯定要吃大阪烧，来一小眼儿，重口味必须得加点料。这个面恰到好处，特别筋道。吃完以后我才反应过来，这不就要了2份炒面吗？哇，太好吃了！全是美乃滋的味儿。哎，2份炒面，1份烤冷面，一共4000日币，溜了。